欢迎继续收听《武林巅峰》第3997集《2000丈》。杨开只有一个感觉，热，热的整个人几乎要烧起来了，所以他本能的摇头晃脑，冲进了大海中，直往大海深处驰去。越往下深入，海水越是冰凉，杨开却感受到一丝丝惬意。所过之处，冰冷的海水也开始沸腾，周身瞬间成了真空之地。他也不知自己这是怎么了，却没有太危险的感觉，反而隐隐有一种期待，甚至连自己在期待什么都不清楚。很快他便清楚了，伴随着一阵撕心裂肺般的疼痛，体内各处骨骼都传来一阵噼里啪啦的炸响声。原本就庞大无比的千丈之躯，竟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增长着，这速度之快超乎了杨开的想象。在通玄大陆上便得了金圣龙的本源之力，直到在星界遇到了祝晴，得其传授化龙诀，才勉强可以催动龙脉之力化作半龙之身。但杨开辛苦修行多年，也仅仅只能让自身化作300丈的半龙之身。若非在祖地的一场机缘得了龙族的水晶宫，炼化了大量的祖灵晶和祖灵果，杨开估计自己想要晋升巨龙之力，最起码还要数千上万年的苦修。龙族的成长本就漫长无比，不但龙族如此，所有圣灵都一样，所以祖地中的圣灵才不愿意轻易离开。那里的祖灵力对圣灵们的修行太过重要，可以极大的缩短成长的时间。杨开有过打算，待自己晋升8品开天之后，便去祖地闭关修行，晋升龙脉。但打算的已是很久远之后的事情了。他如今才不过6品，往上还有7品，然后才是8品。以他眼下的底蕴，晋升7品应该用不了等太久，但7品晋升8品同样需要岁月的沉淀，那最起码需要数千上万年计算。这也不是他眼下需要考虑的事，尽管晋升巨龙之后他已经可以算是纯正的龙族，但他骨子里依然还是个人族。开天境的修为才是他最为依仗的存在，所以无论如何他都要先将自身的修为提升到8品极限。但他怎么也没有想到，自身龙脉在祖地一次巨大提升之后，竟然这么快又有了提升。而且这一次提升比起当初在祖地水晶宫中修行来得还要迅速猛烈，成长更快。杨开能清楚地感受到，自身龙脉在一股奇特的力量催动下变得越来越精纯，如此而导致的便是体型不受控制的膨胀。龙族的实力强弱从体型的大小便可窥探而得，体型越是庞大的龙族，血脉越是纯净，实力自然也就越强。自祖地中出来便停滞不前的千丈之身，在短短不到半天的时间内增加了数十丈，一日后又至100丈。如此迅猛的提升，便是他强壮的巨龙体魄也承受不住，骨头不断的错位重组，就连肌肤都皲裂开来，金色的鲜血流淌在大海之中，甚至连覆盖在身上的龙鳞都开始脱落，其身所处之处在大海之中留下了一道金色的印痕，无数海兽像是嗅到了腥味的鲨鱼寻迹而来。面对这巨龙之血的诱惑，灵智低下的海兽根本难以阻挡，那是对更强大力量和更高位的生灵的向往，纷纷张开血盆大口，贪婪地吞噬着那蕴藏了金色龙血的海水。无论在什么地方，龙血都是宝物，龙血中蕴藏了龙族强大的奥秘，这是这世上至强力量的真谛。许多功法秘术的修行，许多灵丹的炼制，都需要有龙血的辅助。然而纯正的龙族何其珍惜，等闲情况下也找不到纯正的龙血，
只能以那些有微薄龙脉的妖兽灵兽之血替代，效果自然也就大打折扣。杨开体内流淌出来的不但是最为纯正的龙血，而且还是金圣龙的龙血，档次无疑还要更高一些。即便只是一丝一毫，那也蕴藏了极为恐怖的能量。是以他所过之处，大片大片的海鱼和海兽浮尸而起，原本静谧的汪洋大海瞬间化作了一片修罗场。巨龙之身依然在持续增长着，体内的龙脉也在不停地精纯，这精纯的速度甚至让杨开都感到了一丝丝的不安。不待他确定了自己这一场变异的源头之后，那不安便很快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无限的欣喜。半月之后，那灼烧的感觉才渐渐消退，沸腾的龙脉平息下来。一座海岛上，杨开维持着巨龙之身，庞大的身形盘踞在沙滩之上，几乎将整个沙滩都占据了。这一场变异虽然让他受益匪浅，但也将他搞得筋疲力尽，骤然获得更强大的力量让他也极为不适应，他需要缓一缓。烈日之下，一身龙鳞散发着金色光辉，惶惶不可一世，两千丈。半月的异变让他的身形足足膨胀了一倍，原本的千丈之身变成了如今的两千丈。在祖地龙族水晶宫中炼化祖灵经修行，体内龙脉无时无刻不在精纯。杨开本以为那种速度已经快得离谱了，可直到今日才知自己果然还是太天真。那一次的修行和这一次的异变比较起来，简直毫无可比性。这世上又有哪一尊巨龙能在半个月的时间内体型膨胀一倍之多？原来这才是黄大哥和蓝大姐在自己临走之前的谢礼。体内异变的第二日，杨开便想明白了这一点。之前他虽然仔细查探过自身，却始终没有发现，那是因为他一直维持着人身，化龙之后黄大哥和蓝大姐送的礼物才会体现出来，那是两股盘踞在龙珠之内的奇妙力量。龙族唯有在体内孕育出龙珠，才可以算得上晋升巨龙序列。杨开自然也有龙珠，化龙之后龙珠便在鹤下的位置，如妖兽的内丹一样，龙珠是龙族一身修为的结晶，威能无穷。黄大哥和蓝大姐凌空对他点了一指，杨开毫无察觉，但两人的力量却是暗藏在龙珠之中，蓄势待发。那两位可是所有圣灵的共祖，圣灵对他们来说简直就如自家的晚辈子孙一般，那看似随意的两指却能激发出杨开体内的龙脉之力，让他的血脉迅速精纯。杨开却感觉有些委屈，大哥大姐说明不好吗？偏偏搞得神神秘秘，他之前还以为那两个家伙是在逗自己玩，谁知真的送了自己一份大礼。之前龙脉突然异动精纯时，他为此耗费的精力可不小，倒也不是要抵挡什么，只是那种迅速的精纯牵扯了他太多的精神。唯一让他庆幸的是，这一场异变不是发生在战斗时，若是在与人争斗时体内龙脉忽然有了这样的异变，那还怎么打？搞不好还要因此而受伤甚至陨落。这礼物确实够大了，但不确定性也太大了。让杨开如今又喜又忧的是，龙珠内部那来自黄大哥和蓝大姐两人的神秘力量虽然替他精纯了一次血脉，让他的巨龙之身有了巨大的成长，但还没有消失，依然蛰伏在龙珠之中。也不知是不是准备等杨开不注意的时候忽然再爆发一下给他个惊喜。黄大哥和蓝大姐两人这一手倒像是小孩子的恶作剧，之前他们在混乱死狱中被杨开牵着鼻子走，临行之前送他点礼物顺便消遣消遣他，两人可不会考虑杨开是否因此而遭遇危险。
杨开无言以对。黄大哥和蓝大姐的力量可以让血脉再次提升，关键是什么时候提升，他自己做不了主。杨开差点想回头去找一下黄大哥和蓝大姐，跟他们好好理论理论，但考虑到自己确实是占了大便宜，也就作罢，只能打定主意，以后千万小心，万一真的在与强敌争斗的时候，龙珠中的蛰伏力量爆发出来，他可没什么好下场。龙族的恢复力无疑是极为强大的，虽然在血脉精纯的时候，他浑身肌肤皲裂，但此刻已经完好如初。默默地感受着体内暴增的力量，杨开心绪平静。在祖地晋升巨龙之时，他便有了与七品开天一争长短的资本。如今体型暴增至2000丈，等闲七品恐怕都不是他的对手了。只是他如今的实力有些奇怪，以人族之身依然只是6品而已，单独遭遇7品或许可以抗衡，却未必就是对手。6品与7品之间有一道巨大的分水岭，犹如一道天堑，但化身巨龙的话，一跃便可敌7品中的佼佼者，应该还不至于8品的程度。虽然杨开也无法确定8品开天到底有多强的实力，但一个模糊的判断能力还是具备的。哗啦啦的声响传来，杨开睁开眼帘，朝前方的海水中望去，那海下似有大鱼游动，海水主动朝两旁分开，紧接着一条丈长浑身散发着淡金色的海鲤冒出了水面，隔着几十丈距离眼巴巴地瞅着他。杨开的目光顿时古怪起来，他竟从这海鲤身上感受到了一丝血脉相连的气息，就好像这海鲤是自己生命的延续。而且他之前虽然因为龙脉的精纯异变牵扯了大部分的精力，但对自身龙脉在这汪洋大海中造成的影响还是有所察觉的。那些觊觎龙血吞食入腹的海兽，无论大小强弱，皆都暴毙而亡，他们根本无法承受龙血中蕴藏的狂暴力量。欲知后事如何，欢迎继续收听《武炼巅峰》第3998集。